家里有没有人有这问题？没有，只有他一个人有。哦，对，你这将来可能要开刀，先可能要做个活检了。目前看像神经纤维瘤病的表现，也没检查过，也没治疗过。没治疗过。到时候我们要去做个血管造影，然后在这儿取个组织出来，然后给你弄。你这天生的，这将来硬化估计不太行，可能要切，要做个活检啊。先给你做个造影和活检。一次手术还做不好。第一次手术我们要取一点组织，看看它里面具体啥情况，才明确它的性质。左颞部，你这个神经纤维瘤病都有可能，纤维瘤，你让他给你开个超声，到时候办住院。